西瓜，西瓜便宜吗？我的西瓜也是便宜吗？西瓜好多钱一斤？八角。买西瓜6毛一斤。啊、我也六角。我3毛。我只买3毛的。我只要3毛。为什么我买3角钱你买得起呢？因为我用板车拖来的，不要成本。俺某些人用的麻门，他还说起成本高些。我不顶本了啥？慢卡。哎呀，俗话说得好，姜还是老的辣。爸爸，就你这个办法买西瓜，不愁买不完了。明天再给捡个苹果来买。好，上车。